来恭迎我们的蓬莱老祖啊，这是蓬莱老祖我们的鲜花车哈，由我们新北市议员，我们来蔡锦贤议员所敬献哦。我爱老祖哦，你看。老祖爱我，你看这边我们的装置艺术，其实呢，跟大家说，今天就好像一个嘉年华会一样哦。不管呢，现在呢，在我们台湾非常非常夯的哦，我们的古耀乾坤，也是我们的宋坤哦，宋坤我们的古团，他不仅呢在台湾哦，他也名扬到我们的海内外哦。坤传艺的战鼓哦，他不仅呢在我们台湾很多的庙会庆典都看得到他们的踪迹哦，我们的主要的打鼓的各位啊，也影响到我们的海内外哦，这是一个。
为咱蓬莱老祖吼，咱的性格已经伫咱的后壁面吼，所以邀请到咱大家平安赛咱各位的工作同仁，我们的工作同仁有穿制服、有穿背心的吼，大家现在可以到红毯这边吼来等待。待会呢，我们要来恭迎我们的蓬莱老祖哦。
们现在淡水平安区我们所有的如下众弟子哦，大家注意，比较感觉比较松，有人等歌请有一拜，心为金将满面飘，再拜，老祖心情变清幽，国泰民安永同和，三拜，老祖心情变清幽，住宅住户平安飘，敲鼓响。来个香腔一条，老板有请有戴帽子的请脱帽哦，我们现在要进行我们的三鞠躬礼。平安生，咱所为龙下众弟子，大家心想事成，合家平安，万事一条，事事无灾。大家也会双手合掌哈，你对咱的红奶老祖，来老祖公，你叫什么名？你今年几岁？你住什么所在？你祈求咱老祖来庇佑大家有什么代志？咱老祖非常非常的灵验。可以感受到我们现场所有楼下众弟子的祈求，只要大家诚心的祈拜，那能够非常非常极多哈！大家能够无限的，那能够做双手合掌，那能够做，你给我先一点，你给你的机会，哇，你收台，你给老祖来祝你大家平安，祝大家平安，祝大家平安，祝大家平安，那能数龙榜先的。我在合家平安，祝你平安。